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您现在所收看的节目是我们在每天盘中11点半为大家 live 来做播出，提供您最及时的解盘服务。如果投资朋友您现在手上的股票有任何的疑问，不知道是该如何操作，到底反弹要来做减码，还是趁着低档要来做加码，这地方我们都欢迎大家利用我们的盘中 call in 专线0800-868-365 0800-868-365，我会在这里尽我所能，就我所学的提供最专业的建议给您。好，那我们来看到台北股市今天指数的部分是开平走高，目前大涨了196点，盘中已经来到8331，大涨199点，将近快200点的行情上来了。那今天这根长红大涨上来，当然我很开心，是因为今天早上有一个投资朋友还特别打电话给我说，哎呀，谢谢宪荣老师。为什么呢？他说上个礼拜我看到大盘这样子跌到8000点附近，量又缩到600多亿，感觉好像好恐怖哦，好多投资人，好到他的一个朋友，包括他的营业员都跟大家讲，股票先卖一卖好了，免得有什么520魔咒，520行情会大跌，所以叫他赶快把股票卖了，他差点就想把股票砍光。结果呢，当时他看了我的一个分析，听了我的建议，说做股票要成为赢家要怎么做，要反市场操作，要懂得人气我取，在别人都不敢买，别人把股票卖光的时候，反而要低档赶快买股票。好，所以上个礼拜他听了我的建议之后呢，低档不但没有卖乱卖，反而看到好股票，有好的买点，我有通知的，一个一个来捡便宜。今天指数大涨上来，他说，真的，就像宪荣老师上个礼拜跟大家所讲的，量小的时候，哇，有做多，有进场买好股票，现在量大了，哇，今天指数大涨了，今天真的就是跟着快乐数钞票就好。所以做股票，我一直提醒大家，千万不要凭感觉来做股票，大跌就乱砍啊，大涨才去追，那赚不到钱。好，那当然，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现在上个礼拜太过于保守，今天指数涨了快要200点上来了，该怎么办呢？还能不能够进场？我先跟大家讲结论，我的看法是6个字，多头火速归队。为什么在这里我叫你多头火速归队呢？好，先从技术分析来看，提醒大家，你有没有注意到第一个大盘的领头羊底下，这是台积电，左边那个跳空缺口下来，盘整了半个多月之后，今天是一个跳空缺口往上。换句话说，领头羊台积电，你有没有发现啊？这里已经打出一个漂亮的倒状底，已经展开反攻。好，那台积电展开反攻，再来看到筹码面跟量能的部分。筹码面之前就已经跟大家提到过，上市柜融资余额总共这当中五月份以来大减了70亿，散户都把股票卖光了。那卖到低档之后，你有没有发现到，在520之前连续好多天，成交量都只有600亿出头的一个连续滞息市息量臭。今天大盘指数的部分是出现了我所说的多方攻击量。之前大盘在低档震荡，我说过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东风是什么？800亿的多方攻击量。那今天我们来看到大盘目前为止成交量是多少？590亿。预估量是多少？941亿。有没有发现，量已经开始增温了。那接下来今天这根带量长红，你有没有发现到它已经突破了整个5月5号以来的一个量缩盘整区，代表说散户这里把股票卖出来，然后呢一路保持观望之后，今天一个拉上去，那这段期间接下来大盘会怎么走？经过了之前的量缩筑底之后，我提醒大家，大盘已经脱离了量缩筑底期，正式的要展开反攻。接下来大盘成交量只要维持在多方攻击量800亿之上，指数的部分这都会有机会一步一步往上。所以我刚才跟大家说什么？多头火速归队，建议大家，如果你在这地方之前太过于保守，今天涨上来，你也不要想说，哎呦，涨那么多了，我们等再拉回一次好了。我认为这地方很多好股票，好的买点出现，就是要勇于出手就对了。那为什么这么样跟大家说？你会说，哎呀，电视上投顾老师今天一定都这样讲啦，哈，这个多头投顾老师哪一个不是叫大家赶快买股票？记得，宪荣老师会提供大家每一个建议。我说过，绝对不是说为了我自己做生意而叫你要买股票或是做什么动作。相反的，我们做股票，我一直强调，要能够去在股市当中赚到钱，最重要的要能够去客观理性的做出判断。
那很多股票当中散户为什么会赔钱，往往就是这样凭感觉、在做股票。所以低档的时候、之前行情跌到8000点附近，感觉好可怕哦，觉得大盘会破8000点，觉得大盘这当中哇，好像520魔咒又要发生了，所以不敢买。等到发动反攻一开始的时候，又觉得好可惜哦，前面没有敢买，现在也不要追了，也不敢追了。那最后呢，忍不住的时候才进场，那就真的可能追到高点，对不对？你是不是做股票常常都这样？那要摆脱这种宿命该怎么做呢？这就是我所说的散户跟这个操盘高手的差别。怕鸡爱想三步，操盘高手绝对不会用感觉在做股票，相反的都是事先规划未来的行情，从指标去抓转折，从筹码去看人心，从价量去看未来，事先去规划出来未来的行情，才能够做出正确的决策。所以你说讲起来简单啊，难就难在这里啊，看不懂未来啊，价量看不懂啊，所以那我说，如果是这样的状况，你为什么要加入宪龙老师带领的极品操盘团队？因为你会看到，哎，我们是怎样在帮助会员朋友在做规划。去年股市上万点的时候，那时候很多投顾老师啊、这阵子在放空的，都跟大家讲，哎呀，上万点不用怕，因为选举快要到了，选举前半年一定会大涨，一定会有选举行情。跟你讲上万点不用怕，为什么？因为台北股市那时候本益比还很低，基本面还很好，一定还会再涨上去，还有一大段。所以呢，当时很多投顾老师为了做生意，上万点还告诉你还可以再买。可是当时我告诉大家什么？这是去年四月底，对不对？指数已经涨到万点了，我说平常心看待。什么叫平常心？记得短线已经有过热现象出现，所以呢，我们做股票一个原则嘛，量小进场买股票、量大呢，这快乐数钞票，量已经很大了，要再追吗？不要再追，停看停，先前低档布局的股票有转弱讯号，陆陆续续来获利入袋了。新会员也建议大家要有耐心，不要急着去追高乱抢，对不对？甚至当时都建议会员朋友，股市上万点了，开始放空一些这个转弱的股票，股票陆陆续在获利了结，也新增空单的部位，来预防大盘的回档，也把握人生难得几次见到万点，也是难得一遇的空点的机会嘛，对不对？所以在当时股市上万点，每个投资人都说想要买股票，我却建议大家停看停啊，平常心啊，不要再乱追啊。我宁可自己少做点生意，我也要希望能够保护好每一个投资人，不管你是不是我的会员，对不对？好，等到行情跌下来，我们也不像其他投顾老师一路的摸底啊。大盘从万点杀到8500了，我跟大家讲的是什么？这里还是要小心，如果大盘很有可能没有反弹，持续探底，我们还是建议大家多保留一点现金在手上，因为这个行情最坏状况会到十年线附近，大概在7700点左右。好，到时候你现在保留现金才能够到时候再来拼大的嘛，对不对？这是我们当时给大家的建议。然后等到你看到一月初的时候，那时候总统大选要到了，类似的状况大家都担心选完会变天啊，对不对？结果呢，我跟大家讲，就是在这个时刻，是这个一月份的时候，那时候国际局势也不好啊，油价在大跌，美股在大跌，对不对？国内又有选举要到了，我说指数已经来到十年线以下，消息面利空不断的时候，指数持续破底，看似弱势，行情已经到了低档底部区，该是拼大的时候。这就是我常常讲的反市场操作，人气我取，对不对？讲起来简单，你可能做不到，可是我真的就是带着会员朋友这样在做。在今年这当中，当时1月28号的时候，都还在建议会员朋友。那时候指数从7700多点涨上来到7900了，对不对？我说这地方要特别注意哦，大盘已经顺利的度过了末跌段，脱离了底部区，行情已经要进入到初升段了。所以当时建议还在观望的会员朋友，多头火速归队，趁着指数仍然在十年线附近，还那时候在7880，那指数已经在7900点附近，拼大的，对不对？行情那时候刚刚开始上来，很多人还在观望，我说多头火速归队。那现在呢，后来不就掌握到那一波大盘从7600、7700涨到8000，涨到最后8800点的行情，对不对？这就是宪龙老师在带着会员朋友的方式，包括这一次指数回撤到8000点，选举之前我都跟大家不厌其烦再三的叮咛多头火速归队。包括还记得上个这个前两个礼拜大盘面临8000点保卫战，对不对？那时候指数在下杀，我说指数回撤8000点的时候，你们发现
散户都在担心520的总统就职会对台股的影响，大户已经趁机低档在进货，尤其新世代汽车的电子已经领先大盘，开始出现转强讯号。那个时候，如果你跟着我在行情8000点保卫战的时候，哎，我们说了，这就是一个人气我取的机会的话，这是当时我们带着会员朋友在买茂联，我们带着会员朋友再度买进建林，结果呢，现在不就是在量小的时候买好股票，等着快乐数钞票就好。这就是宪龙老师带着极品操盘团队能够去帮助大家的地方。那再来多头火速归队，要买什么股票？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再说。现在线上有个淡水的黄小姐要打电话进来。喂，黄小姐你好。高老师好。嘿，请说。是宝光矿杰的亿光2393的亿光。哦，来矿杰的亿光 LED 的亿光哈。哎。好，建立一下啦哈，这个地方。第一个技术面来看不是很好，第二个基本面来看也有隐忧、哦、怎么说呢？来，第一个先来看一下技术面的部分，这是亿光最近的一个走势、哦、底下的部分这地方我们把融资余额给它打出来，这样看比较清楚一点、哦、这融资持续在增加，融资是什么？算好啊的呗，算好啊，一滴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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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股价呢一滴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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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像滴呗爱想起来、哦、这个背后来看的话，有人在供应筹码，一直卖给散户啊，那这就是一个技术面要去小心的。那第二个，我说基本面来看也不是很好，为什么？看到它的营收表现，你有没有发现，这是过去这一年跟去年同期比较，几乎都是负的啊，一直在衰退啊。所以说这种公司你会看到，哎，为什么股价就会一直跌，一直跌，一直跌？产业趋势决定股价的方向嘛。哦、一个产业一个业绩、啊、持续在下滑，你说那个股价要涨上去难度会比较高啦、哦、所以我会建议说黄小姐的部分最好在当中、欸、可能考虑一下，等在这波如果有弹上来的话，不是说现在就杀没关系、哦、有弹上来找个机会来换股操作会比较好一点、哦、所以重点好，我们拉回来跟大家谈到现在大盘这个行情，今天涨了199点，差不多200点上来了，六个字，多头火速归队、哦、不是说为了做生意啊，对不对？还记得当时哈，在这个1月28号的时候，台北股市刚涨上来到7900点，我也是跟大家这么讲，台北股市还在观望的会员朋友，多头火速归队，大盘已经开始有进入到初升段的迹象了。那现在呢？好，这当中指数的部分再回来看一次，再跟大家强调一次，哎，不是类似状况吗？那时候是选举快到了，大家担心会变天。所以股票卖光，现在是520到了，所以大家会担心，哎，520魔咒，股票又卖光啊，卖光量缩筑底完，一根长红突破了这当中520前的一个平台整理区，那这个代表什么？去想一想，为什么？我告诉你，多头火速归队。当然在这个地方多头火速归队的动作出来，还是提醒你，不是随便乱买，一样啊，坚持原则。好，我们还是会带着会员朋友去锁定最有爆发力的产业，去找出来具有竞争力的公司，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的股票，这样的股票未来才能够不靠大盘自己就敢涨，未来就算大盘涨上去，哎，赚的会比别人更多，也都是在这种这个股票上面。那当然，这一波最有爆发力的产业，我们520之前已经跟大家很讲得很清楚，包括 Tesla 供应链的部分，现在 Tesla 正在大幅度扩产，去年销售量50000辆之后，今年这当中两年内要目标500000辆，10倍速的成长，相关供应链业绩正在爆发成长，新能源车销售量也开始来做倍增，还有包括了这当中美国车辆将要全面安装自动刹车系统，汽车安全配备的需求也正在全面提高，很多股票都已经提前上来。像菲特阵营新能源车当中2360的智茂，你说大盘不好，我们4月底买到现在，每个都在赚钱啊，对不对？包括228的建林，上一趟如果你没跟着我在149-180元买，对不对？还记得拉上来涨到236了，我说不要再追，拉回再找买点。什么时候？5月13号，大盘面临8000点保卫战的时候，再给大家看一次，行情人气我取啊！别人在卖股票的时候，我们在买什么？2228的建林。按照盘中指示拉回来，站在买方那一天股价多少钱？我们没有买最低，最低182，我们188元附近买的。今天的建林已经涨到多少？目前是211.5块了，188到211.5了，对不对？再来不止建林，包括茂联
对不对？上一趟145块、159，你没跟着我买到，涨到227，我说不要追。上一趟大涨了，这当中接近六成之后，这次压回来，我们174、175，再看一次。5月13号，这是那一天的分析日记。大盘面临8000点保卫战，大家都在最害怕的时刻，按照盘中指示拉回来，强势股站在买方。那一天174、175可以买，对不对？今天茂联多少钱了？再来看一次。好，现在已经涨到192、193了，已经涨了接近快要20块的一个幅度了。这就是一个真正能够去帮助你的操盘团队带着你做股票的方法，锁定最有爆发力的产业，不是在大涨上去才去追。上个月很多投顾老师也带你买车用电子啊，对不对？追到高点之后一跌下来，绝口不提。是谁能够在低档又再度带着会员朋友来布局？就是宪荣老师带着极品操盘团队这样做。所以这波行情，我会提醒大家，如果你想把握大盘现在开始反攻，多头火速归队，一定要掌握新世代汽车，真正才能够帮助你大波段。而想要掌握到新汽车电子大波段获利机会，极品操盘团队也绝对是你唯一的选择。因为我们是长线唯一才持续看好新世代汽车的团队，我们是唯一深入在研究发掘一档又一档黑马股的团队，我们也是唯一带领会员朋友这一波要全力重压新世代汽车，要帮你全力来赚到大钱的一个操盘团队。那现在这当中，如果说想把握的话，记得新的黑马也正准备要来做出发。如果投资朋友您想把握机会，这两天行情刚刚开始发动，如果投资朋友想加入的话，我们会提供不错的优惠给您。休息一下，第二阶段马上再回来。家园时，请穿雨鞋、戴手套，先做好自我保护。冰箱解冻过久的食物请丢弃。水要煮沸，食物要煮熟。积水一周就会生蚊子，废弃容器要尽速清除。多一分警觉，多一分自我保护。成功投顾极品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洽询专线02-2752-5868，2752-5868。成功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52-5868，02-2752-5868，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成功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成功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成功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就在520之前，还记得我们不厌其烦的跟大家说，当时大盘量缩到600多亿，5月18号那一天，指数翻红涨了19点。我说低量能够去拉高，反攻之日已经不远矣，对不对？散户信心不足的，已经筹码都被清干净了，代表大盘多头反攻之日随时都会发动。好，在520之前，大家都担心会有520魔咒的时候，我也不厌其烦的再叮咛大家反市场操作。好，大家很害怕520魔咒，股票杀光光，量缩到600多亿，对不对？犹豫不决、信心不足的投资人全部清光之后，我是不是再三叮咛大家，做股票就是要懂得反市场操作，人气我取。现在已经看到很多股票一档一档上来，那接下来今天这一根长红大涨200点，关键在哪里？在量。如果今天量爆出来1300、1500，那当然要小心啊，假劲也弄破袜。可是我们看到目前为止，指数涨了涨了两百多点，预估量900多亿，有没有发现？其实很多人还在半信半疑啊，
对不对？还不敢进场啊。那这个行情往往这个时候才能够继续的攻上去，所以我会跟大家说，今天这根红棒出来，多头火速归队，但是不是叫你随便买，好，买错了股票也不行，好，就像大盘在7203的时候，如果那个时候你跑去买了瓶盖股，例如瑞仪，大盘涨上去没有涨很多，一个回档而已，有没有破7203？没有啊，可是瑞仪从70几块跌到44块了。不止瑞仪啊，对不对？生技股啊，你看到基亚的部分，如果你那时候7203跑去买生技新药股基亚，大盘涨没有涨很多，一个拉回啊，没有破7000点，7203哎，8000点都守住了，结果股价跌到50块左右，对不对？所以我还是跟大家提醒，重点还是在结构啊，就像蔡英文啊总统在这当中520就职演说当中。大家都只注意他的两岸关系的一个论述，其实都没有注意到他对整个这当中520就职当中第一点就是提到经济结构的一个转型。那什么叫经济结构的转型？我也再三叮咛大家千万不要去轻忽它，很多产业趋势已经在下滑的，很多产业结构已经在衰退的，让股价下跌的最后底部会在哪里？深不见底啊，会跌到哪里不知道，对不对？就像金融股，哎，业绩最好的时候，张银不要说涨到这当中1000多块了，很多人觉得，哎，那时候张银这当中股价拉回来跌到100块的，一定长线就可以投资啊。可是长线投资的结果呢？你发现到现在张银是多少？16块，不要说1000块，你买在100块的张银，现在都还回不了本啊。对不对？就像宏达电，很多人都想，哎呀，他曾经那么赚钱过，1300块过，跌到几百块，500了，可以买了吧？500买套牢，对不对？400买套牢，300买套牢，200买套牢，100买套牢，现在剩下60几块。那种产业结构在大调整的股票，业绩从高峰衰退下来的股票，原本大赚变成赔钱的公司，我都会特别叮咛大家，你都在长线上面要特别小心。可是反过来，所谓的结构转型，一个结构产一个产业在衰退，必然有另外一个产业兴起，对不对？就像如果说在7203的时候，你买基亚，你买瑞仪啊，当然会大赔。可是那指数呢，为什么会涨？必然有强势股。那你能够买到对的股票，就像当时我们推荐大家的智晶，对不对？就像当时我们推荐的智深科，你会发现指数会涨多少，那不是重点啊。那股价翻身上来，都是用倍数在倍数在做计算的，对不对？那为什么他们能够这样涨？就像智深科，我跟大家讲过很多次，它生产第一个循迹防滑系统的控制阀体，第二个引擎直喷跟涡轮增压引擎的高压棒浦，这些都是在消费者现在买车重视有没有这个当中汽车安全配备循迹防滑，有没有这当中节能减排的这个油耗低油耗的功能，那这个部分造成现在它的一个需求，产品的需求大量的一个倍增，订单大量的成长，所以股价呢就自然会有这样子一个强势倍数的反应嘛，对不对？我们在找的就是这一种，那也趁着大盘最近刚要开始反攻，很多股票现在低档正在上来，你要不要趁着现在来做布局？这都是我们之前过去跟大家介绍的。那未来呢？好，我跟大家谈到，现在 Tesla 正在大扩产，相关供应链业绩正要爆发，对不对？大陆的新能源车业绩也在销量倍增，美国的车辆2022年9月份要全面安装自动刹车系统，多少倍数成长的商机正在开始。很多股票像做汽车安全气囊的建联149，这样我们带着大家买上来，上一波大涨了，大到236.5块，压回来188，再度带会员朋友买进之后，现在不也就上来了吗？对不对？今天的建联不就股价又大涨到212了？包括了这个茂联的部分，上一趟没有跟着我们买的投资朋友，这一趟174、175买，现在不就又快乐的在数钞票了吗？192、193了。接下来新的黑马，我们也都要开始来做出动。记得想要掌握新时代汽车良机的大波段获利机会，极品操盘团队绝对是你最后的唯一选择。趁着现在加入，都提供大家不错的优惠给您。休息一下，欢迎大家好好休息时间跟我们服务人员来做联络。祝大家投资顺利，我们明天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